今天还有一个焦点人物，就是我们的文人部长顾立雄，今天在立院的国防委员会初登场，他大推减法思维，什么意思？通通都是取消，取消自枪术，取消踢正步，取消休假回报。而面对共军围台，顾立雄更是今天宣布全军休假，恢复正常化。但是回过来一想，哎，顾部长的减法思维，岂不等于转个弯认证的国军已经兵疲马困，不能再有效卸载的话，可能会更留不住人。而且你让我们的国军弟兄可以自由化的出国，几天前不是谁才又释放了个所谓的第五纵队搞破坏，难道你又不怕保密防谍了吗？这是什么样的双标标准呢？事实上郭立雄接任所谓的国防部长啊，其实军方内部也都在高度的观看，说他上任之后呢，他到底要做哪一些他认为应该要达到合乎国军的标准吗？所以你看他到这个立法院去的时候啊，被问到说啊，拜登不是那一天讲说啊，美国不排除出兵表台，而且讲说什么第五次又说了这个话，那到底顾立雄怎么看台湾保卫安全的这件事情呢？你知道顾立雄他说哇，拜登的谈话主要是要彰显台湾的重要性，重要的是什么？你知道要强化自我防卫。但我真的必须说，在这一段里面，大家就会先想到一个层次，我们跟美国买了非常多的这个军购，都没来，到目前为止到底交了什么？都没来。那如果他今天也有些连开标都没有开标哦。那如果从他开始准备要备货，然后开始生产制造到交给我们，那个期限有多长啊？那所以我们付了这么多的钱，你要自我防卫的这一块，如果要依靠美国，先不敢讲说靠美国出兵啊，连我们跟他买的东西什么时候来都成为是一个问题哦。那为什么大家会这么高度关注？因为前几天不是因为这个中国大陆啊，因为觉得说哦，你这个赖清德你要走这个台独路线，他搞环台军演啊，他就搞军演了，对不对？那为什么大家高度关注？就是顾立雄所负担这样的一个国防部长的角色，因为之前啊，中国这个进行利剑演习的时候，大家都在关注说，你国防部长是不是要进入到这个横山指挥所？对，就那时候顾立雄不是讲说，因为已经有成立国防应变中心啊，那所以呢，他的作用跟横指所一样，甚至也有人讲说，他这媒体讲说，他只听了五分钟简报就快闪离开，是。结果顾立雄的说法是说，没有，不是啦，他七点半就进去开会，有花二十分钟去听。至于所谓军权的部分，他就说全交给参谋总长啊。好，我就问。今天文人部长顾立雄的初登场，你就看到松绑松绑松绑，取消取消取消，在这个的背后你怎么达到提升战力的效果，实在连不起来。当然现在对于战力这个解读哦，有些人认为说我们现在不是要走这个高科技吗？对，那你今天在这个传统的这个训练上面是不是要有所调整？我跟你说，顾立雄他上任的时候就开始用一个叫做减法思维。为什么？第一个，以前啊，这个国军休假的时候经常都要落实所谓回报制度，而且还有什么互助组编组啊，大家平常互相联络。现在顾立雄讲说啊，不用了，有事情你就再回报就好了，你知道。所以呢，休假不用天天都回报，有事再报。那至于呢，过去啊，大家传统像军校生，像我们以前官校生还要去站那个路岩石啊，训练踢正步啊，训练这个仪态。他说现在啊，这个所谓的官校生还有基层部队踢正步的取消了。甚至呢，连一度啊，说这个所谓的传统刺枪术里面，包含这个突刺的这些东西啊，他也觉得说啊，传统的部分就取消，让它可以活化跟运用。那另外还有一个啊，其实像我以前在部队当主管的时候啊，最常遇到的一个状况就是主官管正副主官管不能同时休假，所以你一定要有人这个固定留守在这。结果顾立雄啊，就取消了正副主官管，正副主官啊不得同时离营的这个规定，甚至连什么你知道作战区啊指挥官，以前啊这个所谓的这个邱国正在当部长的时候有说你不得离开防区哦，但是呢现在也说呢外岛的主官呢也可以来返台休假，被军方认为说这是一个很大的突破。那我问你哦，你也是职业军人退下来的，我们军人讲的是永远服从勤训精练，现在越来越自由越来越松绑，这是好事吗？因为毕竟两岸关系是比较紧张的，对，而且我们现在才刚把兵役变成为一年啊，对，你不是代表说这个局势上面是有这样因应的需求吗？而且呢再来就是说什么，因为你取消的都是邱国正任内的这个规定啊，那代表是你新官上任之后要把那些规定给取消掉，然后证明凸显说我是一个新的部长。是，结果呢顾立雄被问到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就说没有什么随不随，然后呢只是要回归常态。那问题就回来，回归常态那为什么邱国正在当时要推的东西要用不是常态的方式来做？难道邱国正当时掌握的这个讯息是觉得比较紧张，所以需要这样做吗？还有一个他取消的项目，今天最多人讨论，哇，未来我们的官兵弟兄出国可以自由行，不用再
全团一起出游，这件事情的 mega 在哪里？有没有任何的疑虑跟反作用力呢？其实我们现行的这个现役军人啊是可以出国的，但是出国之前啊你必须要先报部核准。对，所以你在这个所谓的报部核准的时候，你还必须附上整个团的行程。是，那这代表是什么？你知道你的行程官方可以掌握你人在哪里。是，但这一次呢，你不用再用所谓的跟团的这个做法的时候，就代表是你只要出国，人啊你到哪里去都没有关系了，都没有关系。哎，如果他是一个机敏单位的军事官，没关系，照样让你自由行啊。好，基本上机敏单位的这个军事官哦，他要出国的话，如果他今天是奉有这个所谓机密等级以上的这个核可规定的话，他还是需要有一些的这个管制措施。但问题就回来了哦，因为我们过去啊，不是才刚讲说，我告诉你啊，中国大陆很厉害，你知道他们搞那个第五纵队，就是搞那个渗透啊，干嘛的？对，昨天才在讲说啊，多到十万人，干都被戏啊，你现在还把他们都放出去？而且呢，其实还高达所谓的十万人以上啊。啊，那时候为了要这个要表示说这件事情很严重啊，所以军方还规划说要用宪兵啊来协助协防这所谓的关键设施。所以我觉得问题不在于是他有没有开放所谓的出国自由行的这件事情，而是因为如果第五纵队啊，他今天真的渗透的范围什么什么都很多广泛的话，我们要取消相关的规定，那你告诉大家如何去让大家觉得就是说，你把规定取消之后，你的减法在什么地方是有加法回来去巩固原来的这一块的这个部分，这才是国防部需要让外界呢能够适宜的地方啊。好，我看今天顾立雄部长的初登场，减法思维通通取消取消取消，你怎么看？其实顾立雄今天这个可以算是让大家刷新眼睛的，就确实不一样。那当然我觉得这是第一天，所以后续大家来看看齁，所谓新部长新气象。观众朋友，几个重要的点齁，像是国军以前要出国的话，你要跟部队登记，你只能参加团游，因为整个行程固定嘛，然后饭店在哪里什么好掌握，因为总是军人嘛齁，十几万的军人。这么多年呢，就是他现在把它取消了，当然还包含民进党立委的提案啊，他们认为说是这样。所以以后我们的国军就可以自己自由行出国了。这个代表两个意义齁，第一个就是他自由，第二个就是信任。信任中华民国国军，你出国没有问题，我不会把你当成是去了以后，然后被渗透回来以后变成是所谓第五纵队，所以他给国军更多的自由跟信任的状况之下，说我们后续再看哦，包含了顾立雄的作风非常美式嘛，刺枪术就不用了，因为现在的战争也等不到上刺枪的那一刻了啦，可能都已经直接就是好电子作战，然后就已经结束了。你就是面对面的话，可能用枪械，不会到刺刀，上刺刀再刺枪。那个无人战车、无人狗就已经都出来了。我没有那个国防专业告诉你他这样子做好不好，可是他确实跟之前的部长邱国正不一样，所以就新人新气象。大家会问啊，那你为什么要这样做？他说只是回归正常。这个会被抓到的语病就是，所以你是以为是邱国正不正常齁，但我相信他不会就躲在这边，包含了对岸的这个军演，这很大的事情，对不对？当国防部长又最大的就是这个利剑演习，后面可能还有 B 跟 C， 可是他听解报的时间非常短，他说这个交给参谋总长去听就好了，因为他才是真正做这个三军调度的人，不是我齁。所以我是觉得齁，就是新部长亲戚下，我觉得他作风应该是美式的作风，他还跟美国方面互动跟这个就是双方的互信算是深的啦齁。所以他这样的做法，如果以后来，我现在就讲一个我的观察点。如果他这个做法让以后我们的募兵的人数会更多，大家觉得说当兵其实比较自由，那我如果休假我也不用，对不对？回报我就该我休假就休假，不用一直被控管住的话，征兵能够募兵能够募的更多的话，那这样子或许他的目的就达到了。博弈，郭立雄文人部长今天立院处女秀你怎么看？我给他50分，有一半是合格的，有一半不合格。先讲合格的部分。要知道现在台湾少子化问题越来越严重啊，所以根据内政部的资料，台湾役男人数从2022年的10万人到去年的9万人，预估到2031年只剩7万人，没有年轻人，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国安问题。他这回讲的包括了说要解除这个正副官主管不得同时休假的规定，还有取消传统刺枪术，尤其是取消了休假期间要回报的规定，是为了增加我们国军的招募率。那我觉得不错，让更多人愿意来我们国军服务，我觉得是好事。但是为什么说我只给他50分？因为另外还有些更重要的事情他没有讲。因为他讲的说台湾要提升自我防卫的能力，怎么自我防卫啊？不要武器啊。对，没错，这是重点了。要知道我们武器跟谁买？几乎都是跟美国买。对，但到了现在，美国欠台湾的武器啊，总金额换算起来将近200亿美金啊，一堆都没有来啊。像什么增程型的空对地飞弹、海马斯多管火箭炮系统、帕拉丁自走炮，甚至连 F-16V 讲了非常久的，现在几乎最快都要2025年才有机会来陆续点交给我们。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啊。
现在是没有兵没有武器，那如果你做到前50%有兵了，后50%没有武器，那还是一样是白搭。所以我拜托顾立雄部长，当然前半部如果你需要兵力增加是好事，后半部怎么样让台湾的态度硬起来，尽快的拿到我们应该拿到的武器来保卫国家，是我觉得才是接下来最重要的事情。是董哥，其实你可以看到顾立雄讲的话，他纯粹就是要讨好年轻，那让大家来当兵不可能，你的条件再好都没有用。为什么？民进党想的其实不只是兵役啦，他想就是选票，年轻人能够来向民进党靠拢，所以他们怎么去活动整个青鸟是好，那看到这些东西你就会非常清楚，民进党整天想的其实就是选举啦。那所有部队里面这些比较出众的通通把它取消，好讨好年轻人啦，不要吃建制处，不要踢政部可以出国去旅游，所有这些好康的好像就很好听，其实不是。我告诉你，我们部队现在有什么意志？没有意志嘛。好，你没有一个战斗意志的话，这个部队不成兵。台湾第二个问题就是他没有生不出小孩嘛。我们现在一年生13万，马英九时代20万，你少7万，将来会再继续少。你有好的武器没有人来用啊。这个其实你只要看那些大学纷纷在倒闭，今年倒了4所，你就知道最主要是没有人。好，那顾立雄他们为什么要逃啊？我告诉你，他只有一个选举的概念，他们从选举里面拿到教训，就是说现在年轻人为什么不挺我们，去挺柯文哲。所以青鸟发动出来以后，很多小草就变青鸟了，你知道吗？他们觉得这是有效果的。所以行政院今天为什么提出个复议案，复议案绝对失败，大家都知道啊，因为宪法增修条文规定行政院送来只要1/2就通过，像李博义他们市议会是要2/3，1/2通过维持原决议，那你一定输嘛。因为我要在立法院附近的街头，我要在号召年轻人，我要一直在动员啊，动员以后大家就慢慢的讨厌柯文哲，年轻选票绝对不会投国民党，但如果不投柯文哲就会投我们。我告诉你，年轻人投票给民进党变成是一个荣耀，是一个爱台湾的表现。他把他这个操作出来的话，民进党从总统大选结束以后还时时刻刻都在选举，他们在养战啊，那很多人不晓得，把他做很粗浅的一些解释，顾立雄这个动作其实也是在做一个讨好。所以你只要抓住年轻人的选票，你在台湾永远执政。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